很多顾客啊在找娘惹餐嘛，娘惹有自己独特的菜色，所以每次中国的那些顾客啊来吃了，他们会很想再次的那种感觉。小娘惹文化是跟中国有点渊源的，之前都是读书的时候有在地理书上、电视上看过这些，就想过来感受一下。中华文明的这种文化基因来到本地了之后，跟他们也做了一个非常好的融合之后，好像我们在海外也有很多个家。很多的中国游客都来到这里观光体验，在南洋的这个华人的这个风俗习惯还有文化传统，体验马中世世代代的友好的关系，带动了本地的经济的发展。